我又来炒海鲜了，干辣椒、葱姜蒜，先爆火啊！我章鱼骨，哇，大海参、龙虾，哇，爆头，面包蟹。 老抽啊，来点香醋，来点料酒，整上酱油，啪啪啪！老铁们觉得看着过瘾的啊，双击点上那么一下，哎呀，好了，哎呀呀，先来一个美国大参。 哎呀，这个参可能不怎么正经啊，尝一尝。吃着还是蛮正经的。哎呀，我说找了半天没找着，那么大的海参煮剩这么大一点，哎呀，我的天，好 Q 弹，来一个。 你买，抱一下了，我摇不动。这个爆头里好像有大米呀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 哦，出来了，爆！呀，进来了！听说进来的人最近的运气不会差啊，最近的运气都会很不错的啊。章鱼煮，很大。小鸟后背上的肉，鸟背肉。哎呀，这玩意儿好玩啊！海鲜中的极品呐！哦。 只要是看到这个视频的老铁，最近的好事儿就往你身上的缠呐、绕啊，那个缠绕啊，哎呦，波龙，哎，还是很过瘾的，母的。 健开龙虾头的老铁，最近会好运当头的啊，这个是没毛病的。哎呦，我去呀！哇，这花儿，哎呀，个头还可以哈。
到底是谁说我牙口不好？我非要挑战最硬的大香螺肉。你说这上哪说理去？哎呀，太练牙口了，这牙口一般人受不了啊。那嚼一会儿。硬。大长腿，一块整俩。哎呀，章鱼足啊！哎呦我的天！真要长见。我胡娃儿又回来了啊！看这山多么的绿，开始爆香。哎呀，上海鲜，大波龙要起飞呀！这是面包蟹，抠你眼珠子啊！爆头，章鱼足全来呀！海参，往里下牛蛙，来老抽来点儿。料酒、酱油、香醋，再来点水，大舀子上。哦，完事儿。双击啊，老铁们！出锅了，老铁们！面包蟹，哎呀，哦，嚯！太热了啊，有黄没？最近的黄不太好。爆头咱就得弹它啊，特别 Q 弹啊。有大没有沫呀，老铁们给我双击，感谢啊。章鱼足，来一个。太大了，这整的。老铁们喜欢户外的狗也来双击啊！感谢大家。据说这个视频只有2种人能看到，一种是未来的土豪，一种是未来的富婆。老铁们还等啥呢？双击呀！啊，吃个波龙，是肉。给老铁们开个龙头，祝你们鸿运当头啊！哎呀，这黄，看看，是吧？烫手，哇！吃肉时间到了，来碗三杯肉。哈，黄没看清。喜欢的老铁给个双击，感谢啊！麻辣大虾，补钙，神器。这家伙是真补钙的。纯肉的鱿鱼尾，整一罐。哎呀，
拿掉它的软骨。嗯。